白衣男匕首是叫警方先进来住家再说，接着大批刑警进入搜索，因为他们接获线报，这个民宅藏有改造枪支，但没想到下一秒，嫌犯竟然想毁尸灭迹。他枪就在这里，枪就在这里，7月12号21:40，是我们那个。我们现在取枪，快去处理。他们关在里面把他丢在这里，拆掉了。他跑出来，这样不一样，这样。他没他没哥。除了找到枪支以外，还杠上开花搜出毒品。原来警方发现彭姓男子从机械化部队退役，曾在枪支模型店工作，4月就曾因改造枪支被抓过。这次警方再度上门，为了脱罪，嫌犯把枪支丢到屋外。 更夸张的是，还拿起手机对着远景录影，打算反搜证，指证警方私闯民宅。你是警察，你可以查到我有没有情况。好，你同意的啊。我同意说这个房间而已啊，这个房间。并反搜证，经过本队远景在其屋外窗户查获枪支零组件一批及改造手枪两支之后，彭男百口莫辩。 当场被抓包之后，只好坦诚还在改造枪支，但明明看到警察上门，态度嚣张，还想反搜证，最后再度被搜出改造手枪，自食恶果。记者何孟谦、黄静文，新竹报道。中天电视全新制作强档大戏《美好年代》。